很难理解，在俄罗斯有那么多人对冰上睡觉那么感兴趣。每年他们一次又一次地去冰面，离开家里温暖的沙发，关闭了热播的电视连续剧。乍一看，冬季教育似乎是枯燥和乏味的事情，然而这只是从表面上看的。Во, сейчас крокодил клюнет. 鳄鱼开始咬东西了，你看，不要被它们拖进去。可能我今天钓鱼，可是我不知道。如果你要得到一个冬季教育的丰收和快乐，你一定要具备丰富的经验和知识。Сверлишь обычно не в одном месте. 钻孔通常不在一个地方，要不远也不近，愿者上钩。最重要的是不要偷懒。Главное не лениться, ходить, блесна менять. 成功的钓到鱼在很大的程度上依赖于正确适当的钻孔。由于有很多洞，所以由于上钩很难来得及起竿。但是钓鱼者很聪明，想出了并做出的很巧妙的工具。Если рыба начинает клевать, 如果鱼拉扯时，钓鱼线就会拽动，小旗子会张开，这就表明鱼已经上钩了。你就要跑多快有多快。 и ты бежишь, как можешь. 为了让冬季冰上钓鱼不是那么的让人煎熬，第一步最重要的是对衣服的选择，而冬季钓鱼爱好者最流行穿的就是军服。但是你不要以为钓鱼是俄罗斯男人做的事，在这儿甚至还有孩子。Мы учимся с папой зимой. 我爸爸教我钓鱼，像往常一样，我钓了5条，但是爸爸已经钓了很多很多。当刚钓上鱼，他还在扑腾扑腾的跳，但是过了一会儿就死了。他一直不停地说，就像一个适合的接班人。看来冬季教育不只给人们带来快乐，还给我们带来了新的接班人。Чисто отдых. 这就是休息，钓鱼并不重要，这种休息方式最重要。回到了家，就像去度假了一样。 Домой приходишь, как будто в отпуске был. Далее я, Дмитрий Коновалов, Геннадий Курлаев, Москва.